593集。杨如新和顾清衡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有些意外，锦衣卫的办事效率那绝对是杠杠的，平时调查大臣们那都是溜清啊，哪天睡在哪个小妾屋里那都是清清楚楚的，如今找一个人愣是没找到，那么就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有人接应了郑黛云，那个人的能力还很强。顾乔，你去查郑家。顾清衡吩咐顾乔，能找到的消息都不要放过。不用了，郑家的消息以前就查过，杨如新出生制止了，自从郑黛云在太子府里失了孩子失宠之后，郑家基本上就跟郑黛云断绝了联系，所以这个事儿绝对不是郑家的人做的。那你觉得会是谁？杨如新坐在那里沉默了，这些年他救了不少人，却也得罪了不少人，有很多人十分的恨自己，比如烈火教，比如太阳教，可是这两大教派的人在大轩的势力基本已经全部瓦解了，齐景浩、云苍、蝶舞等人都死了。不对，杨如新忽然站了起来。怎么了？顾清衡抬眼看向杨如新，我想到了一个人。谁？宋三呀。杨如新看向了顾清衡，就是齐景浩谋逆的时候不是将他推出来收买人心的吗？当初魏国公魏延俘虏了他，可是皇上并没有杀他，而是将他囚禁在了……顾清衡瞬间也瞪大了眼睛，立刻去景山。慢着，那个地方需要皇上的命令或者手谕的。杨如新皱了皱眉，否则咱们是进不去的。现在进宫来不及了，那个地方属于中军营的范围。顾清衡转身就往外走，去魏国公府。老魏国公魏延已经60多岁了，爵位已经传给儿子，可老头子还老当益壮，依旧每天管理着中军营的事务，不过大部分都已经交给儿子了。大半夜的听说顾清衡和杨如新一起过来，顿时联想到之前发生的事儿，就知道肯定不是过来唠嗑的，急忙迎了出来。王爷夫人，这么晚了过来是为了何事啊？老国公。顾清衡一抱拳，景山属于中军营的范围，我们想去看看关押在那里的赵启宋。这老国公，不瞒您说，我怀疑真正的赵启宋已经不在了。杨如新急忙上前了一步，现在皇宫已经落药了，要拿皇上的口谕就等到明天了，这个事儿事关重大，所以还请老国公通融一下。魏延看了杨如新一眼，点了点头，好，老夫陪你们走一趟。如果赵启宋真的逃走了，那也是他的失职呢。几个人的身份都很特殊，虽然城门已经关了，可那守城的一看根本就不敢耽搁的开了城门。我们很快就回来，辛苦几位了。杨如新让顾乔扔了一个荷包过去。夫人放心吧。北城门的士兵自然高兴得很，反正这几位就是不给银子那都得开门的，现在每个人给了一片金叶子，他们就瞪大眼睛看着呗，来了立马开门，绝对不让夫人等一点时间。景山就在京城的北郊，距离不远，道路很宽敞，即使是晚上也一点没影响众人骑行的速度，不过一刻钟就到了山下。景山上不仅有大护国寺，鲜为人知的是在后山还有一座禁院，只是禁院却是在后山某处隐蔽的地方，有点像牢房，可是比牢房的条件好多了，能被关在这里的人身份都是不一般的。其实在这里的人也不能说是关，只能算是幽禁，因为这里吃的喝的都是不错的，前朝的时候这里就曾经幽禁过被废的太子。景山的守卫一直都很严谨，常年都有中军营1000多人的驻扎，可谓是十分的重视。
齐薇当初之所以没有杀了这个赵启宋，也是因为他说自己是赵构的子孙，留下他也算是给多少年之前的大宋康王一个面子了。现任的魏国公就是魏延的儿子魏廷，会时不时地亲自过来驻守，今晚恰好就在。此时看到这大半夜赶过来的三个人，确实有些奇怪。婷儿，赶紧带我们去后山。魏延的脸色严肃，没等魏廷跟大家行礼，就直接一摆手，快。魏廷一看老爹的神情，也不敢耽搁，急忙让人点了灯笼火把，就朝着后山而去。杨如新扭头看了眼远处的半山腰上那大护国寺山门的灯笼，如果是白天过来，肯定要过去拜见一下普济大师的，毕竟他跟普济大师可是合作了很多年的斋菜生意，两个人都赚了不少。沿着景湖往后走了大概半个时辰，终于到达了景山后山的山脚下。那边就是禁院了。魏廷抬手指了指后山的半山腰，那里日夜都有300士兵不停地巡逻守卫的。上去看看。杨如新率先踏上了台阶。我带你上去。顾青衡一揽媳妇儿的腰，纵身就飞了起来。后面的魏延、魏廷父子一看，齐忙也都展开功夫跟了上去。只是他们的内力跟顾青衡相差很大，追起来相当的吃力，好歹相隔的时间并不是太长。魏廷直接出示了令牌，让打开了禁院的大门。这个时间他应该是在睡梦中的。魏廷说了一句，然后吩咐士兵将人带来。守卫的士兵很快就进入了赵启宋休息的寝室，很快就带过来一个人。这么晚了将人叫过来，这是做什么呀？赵启宋显然一肚子火气，不过在看到大厅里的人的时候就闭上了嘴，眼里闪过了一抹心虚。你是谁？杨如新走到男人的跟前。夫人这话什么意思？赵启宋的目光变得坚定起来。不过几年没见而已，本王的容貌可是没变多少吧。哼，你这人皮面具做得不错嘛。杨如新却笑了。你既然认得我，那就该知道我是做什么的吧。男人的眉头皱了起来，顾青衡却忽然出手如电地制住了男人，甚至连周围的人都没看清楚他到底是怎么出的手。杨如新冲着自家男人笑了笑，走过去端详了一下那个男人的脸，没有直接伸手去接面具，而是从挎包里掏出了一个小瓶子，又拿了一块丝帕递给了顾乔，擦他的脸。顾乔将瓶子里的溶液倒在了帕子上，按在了男人的脸上。男人想要拒绝，想要挣扎，可是早已被顾青衡点了穴了，除了能呼吸，连眨眼都困难，只能绝望地感受自己的脸被一点点地浸湿了。魏廷和魏延都瞪大了眼睛看着面前这个男人，随着顾乔的动作，两人的嘴巴都跟着张大了。这个男人的脸上竟然真的起了一层的皮。怎么会是你？当男人脸上的面皮被彻底揭下来之后，魏延惊呼了一声。老国公，你认识他？杨如新看向男人，却发现他并不认识对方。他是我的一个禁卫，叫张刚。魏延的脸色有些难看。之前在围剿叛乱的时候他失踪了，只在战场边上找到了他随身带的佩刀和一只鞋子，后来也一直没再出现，都以为他死了呢，却没想到。张刚垂下了眸子，不敢再看魏延。你想交代吗？杨如新看着张刚，想的话就点点头，到时候我也好给你留个全尸，如果不想交代，那就摇摇头，我也不问了，直接将你凌迟。张刚的眉头皱了起来，看向杨如新的眼神带了一丝控诉。
杨如新笑了笑，举起手来。我呢，数五个数，数完了之后，你还没做决定的话，我就默认你不想说。我开始了，一、二。张刚的眼睛费力地瞪大了，终于在杨如新数到四的时候点了点头。杨如新看了顾清恒一眼，顾清恒走了过去，帮他解开了穴道。你只有一次机会。杨如新在对方瘫在地上喘息的时候，还不忘告诫对方，错过了就错过了，我的耐心很不好。张刚点点头，大口地喘息几下之后，这才跪了起来，先冲着魏延磕了三个头。老国公爷，属下对不住你。魏延没说话，脸色很不好看。张刚跪着又转了一个方向，面朝着杨如新。夫人，我知道我今天是逃不掉了，自从我贴上这个面具住在这里，我每天都是战战兢兢的，就怕被人发现。不过还好一隐藏竟然这么多年，这几年的命也算是赚了。有什么想知道的，夫人就问吧。你是烈火教的人？是。真正的赵启宋在哪里？这个我真不知道，我的任务就是在王爷被抓之后假扮王爷，协助王爷逃离之后就断了联系，至于他现在在哪儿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那你们王爷在外面有多少帮手？具体的我不知道，可是当初国公爷围剿了那次叛乱的时候，的确有一些暗卫不见了，我知道的大概有十几人吧。那他在外面有什么落脚点呢？杨如新微微挑眉。我只知道一个，就在京城西城门外大概五六里远的一个村子里，村西头有一个大槐树，靠近大槐树有一家姓黄的，之前我就是藏在那儿的，我都快十年没出去了，不知道那个落脚点还在不在。姓黄的也是烈火教的人？不是，他只是贪钱而已。那这禁院里的守卫们还有没有你们的人？顾清恒问了一句。张刚摇摇头。当初王爷离开的时候，隐藏在这里三个暗卫都跟着走了，只留下我一个人，估计也是担心我被发现之后扛不住交代，那就损了人手了。还有什么你知道的而是我没问过的吗？当初王爷走的时候曾经发过誓，那就是……张刚说着顿住了。哼，杀了我吗？杨如新微微挑眉。是，如果不是你，烈火教不会被剿灭，圣主的计划就会得到实施，说不定现在大宣已经改朝换代了。哼，好吧。杨如新嗤笑了一声。我就等着他来杀我。说着看了魏延一眼。老国公，这个人就放在这里吧。说着示意了一下顾乔，顾乔就将之前接下来的面具又递了过去。你还可以暂时活几天，不过最好老老实实的，不然你会死得很惨。张刚有些欣喜，能活着谁愿意死呢？急忙将面具贴回了脸上。不过我得提醒你一句，你的面具上被我涂了我独家的毒药，每半个月就需要服用我的解药，否则就会从脸开始腐烂，一直到全身腐烂光了为止。张刚虽然贴了面具，脸色还是明显的变白了。放心，只要你老老实实的待在这儿，我会每半个月让人送解药上来。杨如新说着就往外走。当然你也可以不相信，欢迎尝试，只要开始腐烂了，那么就算服用解药也只能遏制继续腐烂，却不能修复之前腐烂的部分。话也说完了，人也走了出去。魏婷有些发懵，不由得看向了他爹。记住，今天我们没有来过。魏延拍了拍儿子的肩膀。赵启宋依旧在。魏婷瞬间反应过来，急忙点头。
杨如新和顾清衡随同魏延很快离开了景山，返回京城的时候，守门的人老远看到他们，老早的就将城门打开了，几个人没有停顿的就冲了进去。到了路口，顾清衡冲着魏延一抱拳：“多谢老国公了，这事儿是老夫失职啊。”魏延惭愧地摆摆手：“是老夫要多谢王爷夫人的照顾，接下来要怎么做，魏家的人听从调遣。”如果这个事儿传出去，那么魏家肯定是失职了，那么多盯着魏家的人肯定会兴风作浪的。杨如新选择隐瞒，那是在帮魏家，他得知道感恩。顾清衡和杨如新没有拒绝对方的好意，毕竟想要抓人那就需要人手。顾清衡现在升了王爷，也是该有亲军护卫的，不过他还不属于亲王，比郡王还高一档，会有300人的亲军。只是他刚进京谢恩，算是刚正式入职长怀王这个职位，所以亲军还没到位呢。再说了，刚接手的亲军还无法当成心腹，如今手里的顾乔等人却着实少了些。青儿，这个事儿你打算怎么做？回去的路上，顾清衡看了媳妇儿一眼：“只要你想，就别有顾虑，我会全力支持。”我知道。杨如新看着男人眼神温柔，从他来到这个世上开始，起初是因为他一无所有，所以他无所畏惧，后来这个男人到了他的身边，就算那时候他瘸了瞎了，却依旧让他觉得安全。一直走到今天，这个男人一直都是默默地站在自己身边，似乎任何时候只要自己回头，他都会在那儿。外面的很多人其实一直都觉得他跟顾清衡在一起，顾清衡沾了自己的光，甚至有人说他吃软饭，可是这个男人从来不介意，他无论是出事还是当官，最终的目的不过就是想要保护自己，想让自己做什么都无所顾忌。这样的一个男人，他是修了两世才得来的。天亮的时候，大家都在睡梦之中，顾迪就回来了。他之前被派去寻找张刚说的那个村子，寻找那个姓黄的人家，结果村子还在，那棵大槐树也在，只是姓黄的人家却没有了。原因就是3天前这里起了一场大火，将人和房子都给烧没了。3天前，真巧啊。杨如新皱起了眉头，这么说应该是我们的入侵将那位赵王的计划给打乱了，他不得不提前实施了计划，只是不知道那个郑黛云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是老早就是赵启宋的人，还是现在出了这个事儿之后被拉拢过去的？应该是临时被拉拢的吧。顾清衡琢磨了一下，没有具体的原因，就是直觉。那么这个赵王在宫里的内应应该也是职位不低的，否则不可能郑黛云刚一失踪他就能接应得到。杨如新摸了摸下巴，还有皇宫守卫森严，就算是相公你想要带着一个人悄无声息地离开那都很难，更何况是不会功夫的云品呢。顾清衡忽然抬眼：出云宫里有密道，赵王在宫里的那个内应肯定知道这个密道。杨如新的嘴角勾了起来：爹娘，咱们现在就进宫去查吗？黑豆带着两个妹妹走了进来：你不是说过只要做过的事儿就会留下蛛丝马迹的？嗯，的确要进宫。杨如新将三个孩子招到了跟前来：不过你们却不能去。为什么？黄豆皱起了眉：因为黑豆惊吓过度需要休息，你们需要陪着哥哥呀。杨如新挨个捏了一下两个闺女的小脸儿。而且宫里的情况很复杂，爹娘不希望你们跟皇室牵连太多。娘，我们都懂，
可是我们想帮你。绿豆拉起了杨如新的手，不想你们那么辛苦。你这小嘴儿可真会说。杨如新一听乐了，你们的心意爹娘都知道，可是你们要是被皇室中人惦记上了，那就会让我们更加辛苦了。娘放心吧，我们不去了。黑豆急忙保证，我们就在家里乖乖等你们。他可是对皇宫一点好感都没有呢。本集播送完毕，欢迎大家继续收听《纳席山里汉》。